4月18日下午，迪玛西经纪公司黑金音乐在网上发表声明，否认近期网络上有关迪玛西的系列虚假黑料，称纯属恶意造谣。迪玛西作为中哈文化交流使者，一直严于律己，相关不实爆料已严重影响他的声誉，公司将依法追究相关侵权人的法律责任。随后，迪玛西的 boss 尚雯婕也是转发了该声明，并且力挺迪玛西。我们小迪那么善良，那么长腿，谁敢欺负他？芒果的新闻，希望这些虚假黑料早点消停吧，多关注作品才是正确的。宝刀。